我们看这一题，我们先看第一小题，它要你画出哈这四个点，在竖线上画出这四个点。我们先来看哈，这假设是原点。好，那原点的话哈，互相这在原点的左边，好，这假设是一的话，那相这就是割成三等份嘛。画这一点哦，就是互相折，然后再来的话呢，二，二的话是在原点的右边，哦，这假设一，那这就是二，哦，这一点就是二。好，啊，再来我们看呢，这个互三点五，互三点五的话哈，这是互一啊，互二。互三，那就是互四，互三点五嘛，就互三加互零点五，我就分成两度，两等份了，这个是互三点五，然后互的四又四分之三，哦，就是说这互四嘛，啊，再来就是互，互四又四分之三，你就把互跟互四之间哈，哦，把它分割成四等份，然后得三等份，所以在这里，这是互四又四分之三的。好，那么他现在问你说哈，第二小题，要你比较呢，第一小题哈，各数绝对值的大小。那绝对值的大小哈，绝对值代表什么？代表点到原点的距离啊。那点到原点距离的话呢，哪一个最远哦？但是这一点，也就负四又四分之三，取绝对值会大于多少？大于这一点，负的三点五，哦，负的三点五了，啊，大于多少呢？大于这一点，这一点到原点的距离，比这一点，这一点到原点的距离大二，取绝对值，啊，大于多少呢？大于负三分之二到零的距离，负三分之二。所以这个是负四又四分之三大于呢三点五，绝对值大于二，大于负三分之二。哦，啊，或者是你把它倒过来写，哦，负这个写在这边也可以，这个小于它，小于它，小于它，这样也可以的。